自己种自己采。对啊。剪下一些亲手栽种的香草，走进厨房，等到油温升高，两尾鲜鱼下锅。起锅时，鱼皮为表金黄，上头的咖喱叶增加香气，同样带有酥脆口感，能够夹着搭配鱼肉入口。袂当无鲫啊，会当无虾啊，不过你袂当无鱼啊。这尾是肉质啦，其实食鱼啊食着是。等着吃口心心念念的鲜鱼料理，事业有成的工厂老板蔡登才，也是斜杠港仔门工作室协会会长，带路来到熟悉店家点选煎鱼料理，这位促成科寮渔村小摇滚灵魂人物是这么吃的。食鱼敢吃得啊，看你要怎样食，你像肉质啊吼，上好食这个头，不过你袂晓食鱼的人，一敢这头你唔敢食，吼。这个薄薄的料，回家吞了拢无要紧，足香。我没办法事先知道，觉得渔港很近啊，没有用很老的鱼，很可惜。对料理有兴趣的返乡青年回到家乡科仔寮，得到蔡登才的支持，和店长的缘分就在科寮渔村小摇滚。这就是一个上活的活动舞台嘛，你伫这看，拢会看到阵仔走来走去，足水的。2012年，科寮渔村小摇滚首次登场，蔡登才以学校家长会长身份登高一呼，让平静的小渔村开始发光发热。2014年起，连续举办第2届、第3届，是乐迷心中不定时出现的音乐盛事。中间空了好几年，2022年才走到第4届。渔港空间搭起舞台，乐迷吹海风，跟着旋律摇摆。小渔村里的音乐盛事充满海风台味。这几档了后，感觉人这人口愈来愈多，我们希望讲你来这吃海产了，会知影阮这的故事。望着渔港，讨海人家庭出身的蔡登才从没离开过科仔寮，有着阿萨里的海派摇滚精神。一道很老啊煎鱼料理，有返乡青年和在地饕客对振兴科仔寮的共同期待。三立新闻时事田翁玉文高雄报道。